珍珠，要不然我先送你回去吧，我怕你身体撑不住。来，珍珠，珍珠，太医，快传太医！陛下，广平王府的沈如人在殿外昏过去了。方才太医去瞧了，说是沈如人有喜了。这两个孩子太倔了，若是伤到朕的小曾孙，如何是好？朕得过去瞧一瞧。哎，陛下，不要动，你怀着身孕，要多休息，不要跟着他一起瞎胡闹。父皇其实误会了，处儿他们并不知情，因为孩子还未满1个月，珍珠也就疏忽了。这一次啊，一定要好生照料。朕盼着这个小曾孙，已经盼了很久了。珍珠，朕说过，你要是诞下处儿的第1个长子，即为广平王的世子，朕就封你为王妃。你呀，只要好好的休养就可以了。你还跪在那儿干什么？好啊，还说不是拿着朕的小曾孙来逼朕。朕就是平日里太惯着你们，你们才仗着皇家的身份胡来。陛下请息怒。陛下您说是珍珠为孙媳，那孙媳斗胆，随着殿下叫陛下一声皇爷爷。皇爷爷，孙媳知道此举是任性了，但殿下和孙媳绝对没有仰仗着皇家身份，而是皇爷爷您亲人的身份。殿下如此坚持，不过是作为兄弟，想尽力帮助受委屈的弟弟，求一个清白而已。委屈？他光天化日、众目睽睽之下，杀害朝廷命官，这还叫委屈？皇爷，檀儿在冯尚书寿宴上与窦如之口诀械斗，确实不对。但檀儿拦下窦如之的剑后，本打算就要停手了。冯尚书家花匠趁乱混在檀儿背后，狠狠地推了檀儿一把，才导致了惨剧的发生。那花匠为何推檀儿，致死窦如之？楚儿，你不要急着替檀儿开脱，就胡乱编排。皇爷，那花匠曾不小心冲撞过窦如之，窦如之生性残暴，将那花匠毒打致左腿伤残，所以那花匠才趁乱之际一时起心，先私报仇。但案发的第2天，花匠便请辞离京，不见踪影，这难道不是畏罪潜逃吗？这就是你向朕提的新证据吗？还有，京兆府的仵作验尸有误，檀儿的一剑并不能致命。窦如之身亡是因他长期服用金丹，中毒暴毙。皇爷，檀儿虽然有罪，但并非滔天大罪，还请皇爷可以让3司重新审查，重新裁断此案。他身上的案子可不止这一桩啊！他纵马撞伤贵妃乳母，让其不治身亡，事后还嚣张跋扈，不知悔改。朕这样治他，已经不得冤了。皇爷，这绝对不可能。檀儿生性善良，绝不是罔顾他人性命之辈，这其中必定有什么误会。当时他在现场移下了朕亲赐他的马鞭，那马鞭可是朕亲自绘图，命上服局特别制的，那可是独一无二的。你还要替他喊冤吗？
檀儿确实冤枉。那个马鞭，早在数月前就在山中不慎遗失了。正是因为那马鞭是黄爷爷相赐，所以檀儿才没有声张。黄爷可以找亲历者认证，便知道案件的真相。如今檀儿已在发配的路上，还请黄爷爷可以下旨召回檀儿，一一重审。黄爷爷，檀儿是您瞧着出生，看着长大的。檀儿出学步时，还是黄爷爷您为她穿上的第一双鞋。黄爷爷对檀儿的疼爱，自然是不必说的。正所谓爱之深，责之切。檀儿犯了错误，黄爷爷自然是最痛心的。可是檀儿也是黄爷爷最了解的皇孙。孙熙曾听殿下说，檀儿7岁那年，第一次随着黄爷爷去狩猎。他为了保护一头怀着胎的母鹿，险些伤了自己。黄爷爷深感其心善，因此大赦天下，还常说7岁看大。檀儿的善良是到老也改变不了的。檀儿虽然平时莽撞冲动，可是他并无害人之心，更没有跋扈妄为之举啊。朕都还记得，檀儿小时候虎头虎脑的，他学习骑马射术有1年，他弯着个弓，挺着胸，就闹着要跟朕比赛，看谁打猎猎得多。结果他一直都没有猎到，并不是他猎不到，而是他不忍心呀。檀儿的确不是骄纵作恶的孩子呀。高力士，在。令陈玄礼带朕的诏书，追回檀儿。是。谢黄爷爷恩典。以后朕的小曾孙有什么事，朕就为你们试问。是。好了好了，都起来吧。珍珠身体还不好，早点带她回去休息。母妃这些日子一直为檀儿的事情奔波，周旋于窦家之间，母妃一定费心良多吧？可要注意好身体啊。接宁王李谭听旨。窦如之一案尚有悬疑，将李谭押回大理寺，待三司会审，重新定夺。
东郎，只要能跟你在一起，我什么都愿意。你觉得我今天跟母妃说话的态度，是不是有点奇怪？嗯。将檀儿的马鞭给贵妃的，给贵妃出谋划策诬陷檀儿的人就是他。让京兆尹调换验尸证词的人也是他。怎么会啊？他明明慈爱不争，温良贤淑，这只不过是他装出来的样子。我也是看走眼了。他是为了窦家，那窦如之毕竟是他的表兄啊。若只是如此就好了。无论以后怎样，他绝没有表面看起来这么简单。珍珠，以后你再碰到他，一定要慎之又慎。我知道了。你守得好棋呀，竟然下成了这个样子，天不助我呀！算了，随他去吧。他现在什么都不记得，又被逐出宫去，已经威胁不到我。就算放他一条生路，算是给我的少儿积点德。那李谭跟李处，这次的事情虽然没有折损他们一二，但是我故意透出风去，说是我在背后推动。他们知道以后会觉得很惊愕，还以为我是因为窦表兄的事情才跟他们过不去。这说明我的少儿并没有令他们起疑心。如果这样，我也算是安心了。京兆尹称仵作酗酒渎职，验尸失误，反正所有的问题都推给了那不明溺死的仵作，自己撇了个干净。那瘸腿的花匠也没有找到，或许他是匿名藏起来了，或许他根本就已经不在这世上了。总之，这案子背后的推手还都藏得好好的。好在建宁王的罪责是洗清了，东郎也可以安稳地坐下来，好好的喝杯茶了。可是黄爷爷还是因他公然与官员械斗，赏了他40大板。他呀，也该吃点苦头了。你呀，操心帮忙没少一点，嘴上却不讨半分好。谁要讨他的好？我心里为了谁，东郎不清楚吗？清楚，我都清楚。怎么样，我们的儿子这2人还好吗？你怎么知道我腹中的一定就是儿子呢？女儿也好啊，反正我都喜欢。不知这安稳的日子还能有几时？近来，北边的人频频奏报，安禄山屯兵驻防，反意渐明，黄爷爷心里都没底了。这几日，常留着几位大臣商议此事。那黄爷爷他……你放心，我这边已想好对策，呈报给了黄爷爷，乱不起来的。保护妻儿，守卫家园，本就是我们男儿的事。你呀，只管照顾好自己，还有我们的孩子就好。广平王殿下，殿下，好久不见了。也不算太久。杨相国真是好手段，1年的禁足令，才不过数月，
便可以踏出府门了。是啊，才数月不见老臣，陛下就甚是想念老臣了。只怪这朝中无人替陛下解忧，而且尽是些添堵添乱的嘛。是啊，杨相国最会讲笑话了。这陛下烦闷了，照杨相国解闷是最好不过的。讲什么不重要，重要的是陛下爱听什么，能听得进谁的话。初儿，你昨日上的折子，朕已经看过了。你提议朕任安禄山为相，是。要想遏制住安禄山在北方三镇日益膨胀的势力，最好的法子就是下诏书，给他一个一人之下、万人之上的官职，诱他回长安任命。另外，同时也要将平卢节度副使、河东节度副使提正，分管两镇，这样才能瓦解安禄山的势力。陛下万万不可呀！安禄山目不识丁，如何为相？一旦任命安禄山的诏书下去，四夷定会嘲笑我朝啊！杨相国，皇爷虽然体恤你，解了你的禁足令，但你还是戴罪之身，并无资格参议政事。陛下，臣之罪罪于识人不清，用人不善，被那些奸佞之徒所蒙蔽。臣今日在家闭门思过，方可认识到，识人善用方是任命官员的重中之重，岂能随意呀？可现下不只是为了任命官员而已，这样做也是为了遏制安禄山的势力。杨相国是怕安禄山为相分了你的政权。殿下，你一方面要削弱安禄山的军权，一方面你要给他加官进爵，这不是自相矛盾吗？再说安禄山既有反心，他会乖乖的来京任命吗？皇爷，所以孙儿才说，要将平卢、河东节度副使提正，这样才能让他们火速将大权掌握在自己手中。平卢、河东也一定不会愿意听从安禄山的之前，就算安禄山拒不来京，也顶多裹挟范阳战区叛乱，不会成什么气候。殿下这不是多此一举吗？既然这样，我们就把安禄山手中的平卢和河东的权力让陛下收回来，不就完了吗？何必非要给他一个相权之作？当然不可了。好了好了，你们不要再吵了，吵得朕头都疼了。容朕再好好想一想。谁呀？哎，王兄是你啊！王兄，你是来探望我的，还是来欺负我这个伤患的？你呀，知道疼就给我长点记性，看你以后还敢不敢胡来。哎，王兄，我想明白了，我会打起精神的。嫂嫂说的没错，我的命啊是要用来守护那些我珍视的人，所以，我以后一定要成为一个可靠的人。我一定会成为王兄的助力，再也不会给王兄拖后腿的。好，这才不失我男儿本色。太医说你的身体再过半个月就无碍了，到时候我就送你去军中吧。军中？怎么，你怕吃苦？不是，我只是最近又听到一些风声，王兄好像又……是，北边的形势不好，皇爷一直犹豫不决。或许他对于安禄山的忠诚度还抱有一丝侥幸的心理。就当我杞人忧天吧，形势或许没有那么糟。高献之、哥舒翰几位将军也都在北边，多少也能让安禄山忌惮几分。我就把你安排在郭将军的帐下，你就好好的磨练磨练，跟着郭将军学习一下领军打仗的本领吧。好，我一定不会辜负王兄对我的期望的。好。给我等着！
收了钱不办事儿啊？我的姑奶奶，跟你解释多少遍了，去范阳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。来人呐！快来人呐！欺负人了！这人收了钱不办事儿，专门骗我这种小姑娘，就是他！快来人呐！这真不是钱的事情。现在往范阳不好走，偷个东西还行，带个人你得有官衙的通关文件才行啊。哪有那么麻烦？你做个假的不就行了吗？那官家查出来是掉脑袋的事情。掉脑袋？你就不怕我取了你的脑袋？你怎么跟我们掌柜的说话呢？今天本姑奶奶不教训教训你们，你们就不知道我是谁了是吧？小姑娘，跟你好说不行，今天我就带你爹娘好好教训教训你。上！郡主，你怎么在这儿？素子，他们两个欺负我！你大胆，你们竟敢对郡主无礼！郡主恕罪，郡主恕罪。本郡主告诉你们，没有你们，我一样能去范阳。哼，走。郡主别生气了，郡主您的身份跟那种人生气不值当。殿下还未回府，奴婢这就去请沈如人过来陪郡主说说话，让您消消气。王兄他不在啊？啊，没事没事，你快去请珍珠嫂嫂，让她不要着急，慢慢来，千万别把小世子给抻掉闪着了，要不然王兄又该说我是来捣乱的了。你快去吧。是。郡主，才听素瓷说郡主来了，怎么一眨眼的功夫，郡主就到你王兄的书房来了？我闲着没事儿，随处走走。郡主，拿你王兄的官印去范阳，可不是什么好主意。肯定是素瓷听的，都告诉你了。没错，我就是要去范阳。怎么，我王兄的官印不能用吗？能用是能用，但是用了会更糟。能用就行。郡主听我一言，如今去范阳已非坦途，安庆绪也绝非郡主的良配。郡主还是安心在京中待着比较好。你凭什么这么说啊？对，他是喜欢过你，放不下你，可是你早跟我王兄情投意合了，不是吗？他自有他的姻缘，他的人生，他的良配是谁，可轮不到你来评断。郡主听人说话怎么只听一半呢？你如果只是寻常人家的女儿，她也只是一般门户的子弟，我定不会多言半句。但现在有什么区别啊？我就是喜欢他，这些都跟我没有关系，你不要再拦住我。郡主，看，若儿，你闹够了没有？方正义，以后他胡闹，你就找府上的人看着他就好了，干嘛跟他一起闹啊？你这孕期还没有过100日呢，以后还要多加休息。殿下放心，我自有分寸的。你快去劝劝郡主吧。明日我就跟父王商讨，给你选个夫婿的事情，你以后就好好安分下来吧。王兄，我除了安庆绪，我谁都不嫁。我之前跟你说的，你都忘得一干二净了，是不是？如今范阳什么情形？安家什么心思？我想多少你也听到了一些。你跟他绝不可能。那些只不过都是你们的猜测。再说了，你们朝纲上的谋算权衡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凭什么每次牺牲的人都是我？大不了我去请奏皇爷爷，这个皇家身份我不要了，这个郡主我也不当了。闭嘴！无论你是什么身份，你都还是我妹妹。若儿，听哥哥一句劝，安庆绪无论在哪方面，都绝对不适合你。
怎么不适合了？王兄，你就是对他有偏见，就因为他钟情嫂嫂。你够了！你简直就是胡搅蛮缠嘛！我现在就带你回去，让父王找几个人看着你，你以后就别出来了。我，风正义，带他走。放开我！放开！放我出去！风正义！郡主，得罪了，你们看好所有的进出口。风正义，风正义，你放我出去！风正义，你回来！你放我出去！风正义，我告诉你，我是不会放过你的！广平王殿下驾到！你说这个什么叫安庆绪的啊？到底给若儿灌了什么迷魂药？两个人没见过几面，为什么若儿如此对他死心塌地？若儿素来就是这样的脾气，她想要得到的东西，奋不顾身也要得到的，所以父王一定要看牢她。他想要去范阳的这个念头，恐怕一时半会儿也打消不了。既然劝不动他，我们就暂时先关他一阵子吧，等他平静下来再说。关！我一定要关到他回心转意。初儿，还有什么事情吗？前几日，范阳那边是这样的，父皇派那个傅秋林去了范阳。送一些南方的瓜果，表面上是表示一下皇恩，事实上是让这个傅秋林去打探一下范阳内部的情况。昨日傅秋林回来了，禀报了父皇，他得到的结果是安禄山忠心耿耿，绝无二心。难怪今日在朝上，皇爷只字未提对安禄山的对策。是啊。也许是父皇还没考虑到这么严重的一面。父王也要自欺欺人吗？初儿，你应该清楚，姑爷是无能为力。初儿，父皇就问你一句：倘若事情如你想的这般危重，以我们的军力，可否将敌军阻杀在潼关之外？舅舅，彩萍来了，坐吧。是。彩萍啊，舅舅叫你过来，就是想问问你，这几天德宁郡主在闹些什么呀？都被太子锁在宫里了。郡主吵着闹着要嫁给那安庆绪，太子和殿下自然是不同意的。郡主却嚷着说，宁可弃了皇族身份，也要和那安庆绪在一起。殿下实在拿他没辙了，只好让太子将他锁起来了。哦，郡主看上安家那小子了。倒也有趣呀。舅舅，那安庆绪一直钟情于沈珍珠，郡主对此事一直耿耿于怀。舅舅，不如让郡主将此事闹大，我们趁机散播安庆绪和沈珍珠之间有苟且之情，这样沈珍珠一定能被怨弃于皇室，那殿下不就对我……既然郡主看上了安家小子，我们一定要帮他随了心愿。
只要安家那小子早日进京，才能把事情闹大。这几日你随你母亲进宫之时，多劝劝君主，往他那恨嫁之心上再加把柴，添把火，越旺越好。有没有人啊？放我出去！来人！放我出去！你们不放我出去，我就不吃了，不吃就摔！我就让黄爷爷，我让黄爷爷来训你们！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都给我让开！放我出去！郡主这些日子受委屈了，有你什么事儿？母妃让我来劝劝郡主的，可是我却十分的理解郡主的心情。当年我对殿下一见倾心，拼尽所有只为嫁入广平王府。虽然我知道，在殿下心中，我不及珍珠妹妹的万分之一，可是只要能陪在她身边，我就已经心满意足了。正是因为这份同病相怜，我才不愿意劝郡主放弃，还希望尽自己所能，帮郡主达成所愿。你帮我？你能怎么帮我啊？贵妃娘娘最是心慈了，她一定会被郡主这份为爱所不顾一切的心意打动的。姨娘那边我自会去说的，至于能不能说动陛下，就要看郡主的了。陛下，扬眉转袖若雪飞，倾国倾城亦可惜呀。环儿，你编的这个白柱舞又见新意了，真是美得如诗如幻呐。陛下可知，编排这支舞蹈的时候，德宁郡主还出了不少主意呢。啊，若儿啊，她前一阵子不是要跟着你学舞吗？哎，她可是有点进意呀。是啊，这白柱舞，臣妾本来是想和她一起舞给您的，可是听说她病了，这几日要好生的静养，我怕是病得重，就托人去问，可回话的人总是支支吾吾的，臣妾这心里有点担心啊。她病了，我看这孩子没长性，他恐怕是想偷懒，可是又不好意思说，才生病的。哎，反正左右无事，你就陪朕去瞧一瞧，看他还能玩出什么花样来啊！是陛下。若儿，
么回事啊？若儿，我……若儿，你怎么了吧你？啊？这几日不见，若儿的确消瘦了不少啊。你就算要管教他，你也耐心管教吧。你把他锁起来，不给他东西吃，你真想饿死他？回父皇，若儿从小生性顽劣，儿臣这么做也是为了他好。可是儿臣没有想到，会是这样的结果。若儿要是真有什么事情，朕唯你是问。是，儿臣知错了，知错了。皇爷爷，皇爷爷，是若儿自己不想吃，您就别怪父王了。哎呀，若儿，你今天又是闹的哪一出啊？啊？哎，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看有什么汤水，快拿来给他填填肚子呀！是，赶紧去。是，皇爷爷，若儿的心已经死了，您就算拿什么好吃的来，若儿也是吃不下。你这孩子就是不经饿，你在皇爷爷那儿，点心零食就没停过。你到底是为了什么事情，这样作践自己的身体呀？啊！皇爷爷，您就别管若儿了。若儿只是想到，终其一生不能得所得，还活着有什么意思呀？还不如死了算了，还能求一个来生。胡说八道！胡说八道！啊，年纪轻轻的说什么死呀？啊！就是啊，若儿，这有什么事，千万别憋在心里。天大的事，在陛下这儿，可都是小事。对呀，你有什么事儿说给朕听听，朕替你做主。皇爷爷，皇爷爷，您真的能给若儿做主吗？哎呀，当然了，皇爷爷替你做主。若儿喜欢上了一个人，这一辈子，若儿非他不嫁。如果没有他，若儿活着也没有什么意义了。哎，傻孩子，你就为了这小事儿啊？啊！皇爷爷当然为你做主啊！啊！哎，看谁还敢欺负你啊！啊！这个人，他就是安禄山家的二公子安庆绪。皇爷爷，皇爷爷，若儿只喜欢他，若儿这辈子只愿意嫁给他。皇爷爷，您刚才答应我的，您要给我做主。皇爷爷，您不能后悔，您不能后悔啊！皇爷爷，我要嫁给他，皇爷爷，若儿要嫁给他。好了。皇爷爷，若儿要嫁给他，皇爷爷。安庆绪，安庆绪，安家老大已经娶了荣义郡主，现在再把安家老二配给若儿，是不是？陛下，臣倒是觉得这桩婚事在眼前最合适不过。陛下虽不疑安禄山的忠心，却也不能不防他是不是有异心。陛下愿意相信安禄山，是陛下以诚待之。况且东北的西契丹还要靠安禄山来驻守，但是陛下心底或许还有一丝担忧。安禄山一直称病不肯上京，这不能不叫人产生疑虑。还是爱卿最懂得朕的心意呀。
所以臣觉得，若将安庆绪指配给德宁郡主，安禄山必感怀于陛下的皇恩浩大，而安庆绪必得入京来完婚。那样，安禄山的2个儿子便都在京中，以其2子为质，这不失是一个牵制安禄山的好办法。陛下，广平王殿下求见。皇爷，你急急躁躁的做什么？皇爷，孙儿听说您允了若儿，要把她指给安庆绪。朕已经命中书令拟旨，让安庆绪先来京，再由太史局择定日子，给2人赐婚。皇爷，安家已有一桩皇室姻亲，再把若儿许配给安庆绪，那安家只怕全是过剩。你说的朕都考虑过了，朕心意已决，不必说了。皇爷，既然广平王殿下，陛下自有陛下的考量。再说，殿下素来爱护郡主，如此能了却郡主心愿，这不正是皆大欢喜吗？还是皇爷爷最懂我。郡主，你慢点，慢点吃，郡主。慢点吃，郡主，别噎着。皇爷爷的诏书应该已经发出去了吧？唉，就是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到范阳。听说是用快马发的急令，应该很快就会到了。郡主莫急。以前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总是觉得日子过得太快，现在只恨天日枯长，真是难熬。秀莹，上服局应该已经给我准备嫁衣了吧？走，跟我去挑挑样子去。哎，郡主。上服局日子到了，自会把嫁衣图样送来给郡主过目，哪用得着郡主亲自去的？我等不及了，他们总是这么拖拖拉拉，怕是等安庆绪已经到京了还没有做好。走。自从我身兼3镇节度使以来，以后的日子就如履薄冰。陛下虽然待我不薄，但是朝中总有好像杨国忠这种小人在围绕着，时时想找机会拉我下马。况且我又得罪过太子。陛下老了，太子早晚有一天会登基的。一朝天子一朝臣，到时我安禄山会落得个什么下场？实乃天也，命也。我安禄山注定做不了忠臣，与其终日惶恐不得善终，不如
拼下这江山的尊位，之万人之上，倒是让天下人奈何我不得。小子，你是我安禄山的儿子，身上流的是老子的血。这天下早晚有一天也是你的，你想要什么，但凭你自己的本事去拿。你想要什么，但凭你自己的本事去拿。父亲，京中刚传来陛下的旨意，要你即刻入京。为何？德宁郡主看上你了，要招你为婿。德宁郡主，李处的胞妹李若，我听闻在京中，她常追着你跑，你却连她的尊号都不知道。这次也是她哭着求着让陛下亲赐你和她的婚事，真是个麻烦。父亲管她做什么？反正我是不会去的。你当然要去。我已经向京中回话了，说你不日即会入京。兄长已在京中，将来必成牵制。父亲还让我也去。陛下此举必有试探之意。我已称病，久不入京，你再推脱旨意，陛下必会察觉。察觉了又如何？父亲早已准备周全，只待时机直至长安，他能奈何？莽撞！陛下赐婚，我安家却抗旨发兵，如何堵天下悠悠之口？况且史思明、田承嗣那边部署还未成熟，独孤家的兵马还在路上，时机未到。你入京，正好借此婚事来麻痹他们的视线。我不去，什么事我都可以答应，但这个不行。我心中的妻子仅有一人，绝不他娶。还轮不到你选，要不你不要惹我这个老子，要不你自己动身，或者我帮你动身。大局当前，你莫坏了老子的事。二公子，将军也说了，不过只是权宜之策，二公子只当是逢场作戏便是了。等将军举事，你嫌他碍眼，杀了便是。
二公子，你赶紧进宫一趟。二公子，将军也说了，不过只是权宜之策，二公子只当逢场作戏便是了。等将军去世，你嫌他碍眼，杀了便是。见过郡主。你来了，我叫他们盯着你的动向。你一进城，我就一直在这等你。你现在要进宫见皇爷爷吗？我跟你一道去。不必了，我先回屋整顿。啊，你这一路的确是很辛苦，晚1、2日进宫也不打紧。我会去跟皇爷爷说的。你能这么快来，我很高兴。哦，对了，皇爷爷他赐给我了一所宅子，要给我做郡主府，我没有要。我想你应该更愿意住在自家府上。等我们完婚以后，你要是不愿意在京中久留，我也可以随你一道回范阳。只要你高兴，我什么都愿意随你的。你就没有什么话想对我说吗？望郡主，请陛下收回赐婚的主意。你不知道，等你来京中的这段日子特别的难熬，我就去上食局找御厨学了一些无心小吃。我听你说过你爱吃来着，啊，那个藏心鱼圆，我现在很拿手。正好你这一路肯定也没有吃好，我现在就去给你做。也不知道厨房有没有这好的材料。你既然知道我喜欢无形小吃，便该知道我为什么喜欢。我不会娶你的，你需让陛下收回圣意。皇爷爷的口谕，哪是说改就改的？太史局已经择定了婚期，而我连嫁衣都准备好了。你既然能让他赐婚，自然有办法让他打消这个念头。你千里迢迢来到长安，只是为了告诉我你不会娶我。我知道你心里，可是那已经不可能了，不是吗？她已经嫁给我王兄了，他们彼此深爱着对方，他们马上就会有孩子。你的执念只会伤了你自己。住口！安清绪，我并不求你能抛却过去，更不求你会将它从心底放下。我只是喜欢你，我心疼你，我想陪在你的身边。皇爷爷总是说我是一个开心果，我想如果有我陪着，你就不会那么难过。让我陪着你，好吗？我不需要。
是要奴婢帮着绣吧？那怎么行？这个是要送给他的，我自然亲自来绣。郡主，这些日子你又是学做点心，又是看书弹琴，又是练女工，全不是郡主平时的样子，奴婢都有些不习惯了。我这样不好吗？他喜欢温婉端庄的，我便学着温婉端庄。我愿意为他变成他喜欢的那个样子。二公子，广平王府递来了拜帖。郡主，马准备好了。哎，郡主，医术啊！诸位夫人，济世堂那位的医术，那还用说吗？太子妃身子这么多年都没有动静，可经她的手一调，如今也是有子傍身了。对呀，是这样的。对对，这事我知道。你们要想求子，自然得去济世堂。那可是比送子观音还要灵验的。哎，对，咱们都有希望了。哎呦，她都能怀上，咱们也肯定没问题。是啊，有济世堂那位之前不是被建宁王府赶出来的吗？哎，可不就是，我听说呀，是从青楼里边找回来的。哎呦，那怎么行啊？那哪行啊？怎么能这样啊？诸位夫人是去求医的，他那些阿杂事也不碍着医术，方子灵验就好了。也是，只是多少沾些晦气，出来再去寺里拜拜就是。哎，可我听说济世堂门口挂了个告示，说是轻易不给权贵瞧看。夫人们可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，一个小小的济世堂还能自命不凡？那可不是，就是。这次啊，我肯定能怀上。这下咱们可有希望了。我可是听说那个慕容敏智性子孤高的很，说不定还真不给进门。哎呦，你看那怎么办啊？这肚子怎么了？那咱们就硬闯。多少年都没消息了。家老爷只反正我们是带人去看戏的，戏能看上不就是了？不错。看来你最近很听话，乖乖的疗养。小神医再三叮嘱，我怎敢不遵从啊？我已经失去了一个，这次绝不能再重蹈覆辙。珍珠，你别有心理负担呀，这个时候放松心情才最好。你放心，有我看着他，我会保证他健康平安的。谢谢姐姐。你先坐着，我给你开一副养胎的方子。珍珠，哎，师兄你怎么来了？啊，我们三个好像很久都没有聚在一起了吧？你快坐下来，我们说说话。不了，林芝，我今日还有别的事情，过2天再来吧。你约我来见，为何又匆匆要走？可是遇到了难言之事。我何时约了你啊？珍珠，不知羞耻！珍珠，若儿，安二哥，快把剑放下！快把剑放下！安二哥，滚！
少，赶快去把门关上，今天不看病了，快去。各位夫人，我家小姐今日有课，不诊病。诊不诊病，还轮不到你来回话。让慕容林这出来。沈珍珠，枉我王兄对你真心一片，爱着你，护着你，你居然背着他在外面和别的男人厮混！哎呦，你听见没有？哎呦，听见了，听见了，吵起来了！郡主，你肯定是误会了。有人借我名义引安公子前来，此事必有蹊跷。郡主，你冷静一些。这算什么样？这不是祭祀堂吗？咱们先离开这，跟我回王府再说。光用这种四两拨千斤的手段，我可不相信。林若，我听郡主，那位是身份尊崇王妃的沈如人。哎呦，这下可有好戏看了！这不人了吗？怎么也在这儿？真是好，好，那可不是啊！你们青梅竹马，情深意重。安清旭，你别忘了，沈珍珠是我王兄的人。只要圣旨下来，不管你愿不愿意，你也只能认命。我安清旭还不知道什么叫认命。那便等着瞧！我告诉你，你是逃不掉的。郡主，得令郡主。怎么走啊？丢脸！珍珠，东郎，珍珠，我们可能是被人下了圈套了。别急，我们先坐下来慢慢说吧。东郎，是这样的，我今日去祭祀堂见林志，不知道有谁模仿了我的笔记，把安清旭也引了过去。若儿尾随而至，有些误会，就大闹了一通。可偏偏这个时候，韩国夫人和崔王妃也带了几位夫人，正去祭祀堂求医。他们带去的这几位夫人，有些我曾经见过面，有宁王的侧妃，还有韦丞相的宠妾。他们都是京城出了名的长舌妇。我怕不过一日，你与安清旭的过往，再加上我和若儿四人，就可以被编造成纠葛不清的皇家秘辛，到时候整个城里都会被闹得沸沸扬扬。流言蜚语也是把杀人不见血的刀，早知道他也入了京，我就不该出这趟门。东郎，我又叫你为难了吧？有人有心要上演这场本，时间、地点、人物都掐算得刚刚好。即便你一直躲在王府里，也总有法子将你推上风口浪尖的。珍珠，你就别怕，只不过是一些流言而已。我既然能替你挡一回，就还能给你挡回去。我不会让流言再伤害你的。可是，我只怕事情没那么简单，如此大费周章，只是为了生这些流言吗？杨国忠千方百计将安庆学拉入京中，起初我也不知道他想干什么，只是跟他斗了这么久，我多少也对他有点了解。如今他一经开局，我便知道他的布阵了。他必是想要借着安庆绪搅乱朝中局势。今日之事只是一个铺陈，流言掀起，是为了要朝中诸臣和皇爷爷看一看，安庆绪是一个多么不识好歹的人。陛下亲赐的婚事，他竟然根本就瞧不上眼。到时候诸臣会怎么想？陛下会怎么想？他们当然会觉得安家是被恩宠过头，忘本欺君，是时候该削去安家的权了。东郎，可是我觉得这应该只是其中之一。他们既然把我也牵扯进来，
那矛头指的应该是你呀。没错，杨国忠是想要一箭双雕。安庆绪这次入京，我猜杨国忠早就打定好了主意，就没想让安庆绪活着离开京城。早知如此，那安庆绪就不应该来。可他也不能不来。安庆绪这次如果在京中出了事情，那么最大的嫌疑人就是我。安禄山的丧子之仇也会放到我的身上。如此一来，杨国忠只好抱守一旁，看着我和安禄山要个你死我活就好了。东郎，眼下的事情真是进退两难，东郎可有应对的计策呢？在说服若儿改变主意之前，我也只能尽力保证安庆绪在京中无性命之忧。我们就见招拆招吧，或许还有回还的余地。如果安庆绪真的在京中出了事情，那么安禄山就有了绝佳的起兵理由。杨国忠倒巴不得安禄山早早反了，好坐实了他一切罪名，却从未想过我大唐军为了抚平这场战役要付出多大的代价，又会发生多少生灵涂炭、黎民遭殃。珍珠，我有时候觉得自己真的很没用，能看清这些又如何呢？自己能做的实在太少，总觉得自己无能为力。东郎，娘娘，怎么样？文景阁那边有什么动静吗？安安静静的，瞧不出有什么不对。殿下也留在文景阁过夜了，这会儿已经熄了灯，歇下了。他就这么相信他？